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位山东青岛的大哥来维修一下这个筋膜枪啊。尤其像这种筋膜枪，外壳是金属的，后期呢拆解是非常难拆的。但是呢，后期我也帮他拆开了。他这个拆开呢是讲究方式方法的。由于呢之前已经帮他拆开了，他这边呢现在通电都是一个正常的，唯一呢现在就是机头不转。后期呢我们检测它这个主板是一个坏的。正好呢，这个配件已经到货，下面呢我们就是来再帮它拆解，然后顺便跟大家演示一下这种金属的没有螺丝的是怎样拆解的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帮它把这个按钮啊给它抠出来啊，这样呢它这个按钮啊我们就帮它取下来了。这种拆解方法呢也是我研究很长时间才想到的啊，因为这个边上它是扣进去的，金属与金属之间压进去的，所以说呢我们想要走这边硬扎或者硬拿什么东西去卡，肯定是搞不掉的。所以说呢，唯一的办法呢，就是走这一边去拆，走这边去撬啊。这边呢是它唯一的一个突破口啊。像很多朋友呢，可能修这种机器遇到这种情况，就不知道如何拆了。它这个我们只要拆掉一端啊，它的电池都是在这一边的。有的呢，它只是这个按钮啥的在这一边，但是电池呢可能在其他部分，那一种呢就很难搞了。一定要慢慢的给它撬开，这样呢我们就帮它拆掉了。内部呢就是一个这样的，然后帮它拔掉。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帮它把这个主板拆下来。它这个之所以电机不转，就是因为它这个主板损坏导致的。因为它这个上方上的很多小元器件，我们这个都不知道型号，所以说呢也不能盲目的去给它进行一个匹配。唯一的呢就是直接更换这个小板。你看，我们把这个小板装上，完全契合了啊。这样呢，后期这个机器就可以正常工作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要帮它把这边的线啊跟这一边对应好，不要搞错，然后呢给它连接起来就可以。好了，这边的主板焊接完以后，我们要帮它把这个电池取出来啊。电池取出来，帮它把这边的线给它更换一下，因为这两个线呢它是接口不一样啊，一定要分清它的正负极，帮它进行一个连接。首先呢，我们得把这边的线给它拆掉，然后再把这两根线给它连接上。这边所有的线我们就帮它接好了，就是一个这样的。然后我们这个时候来开一下机，看这边电机能不能正常的工作。长按，大家看，这是1档、2档、3档、4档，是不是啊？长按是关闭，这样呢这个就可以正常工作了。由于呢它这边啊最开始充电也是正常的，唯一呢就是它这边的这个功率管啊找不到型号，所以说呢它导致它驱动不了这个电机运转。所以说呢，唯一的方法呢就是帮它更换一个这个主板，这样的这一个非常好用又非常精致的一个筋膜枪呢，我们就帮它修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我们直接修不好，或者说直接丢掉，是非常可惜的。这样我们去修好，再用个几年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是不是？运转也是正常，包括这边的电量指示啊都是有的。只有这样，这个筋膜枪才能正常的使用。它的这个步骤啊也是非常简单的。这边呢是电源给这个主板供电，主板呢这边通过这些功率管，然后去驱动这个无刷电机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构造。内部呢就是它的无刷电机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帮它把这边做好绝缘。这边两头呢，我们要裁剪一点这个绝缘纸，帮它贴上。尤其像它这个外壳都是金属的，这个绝缘这一块一定要帮它装好，装到位啊。这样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外部给它套上这个热缩膜。这边呢，我们可以帮它先暂时的拔下来，帮它把这个热缩膜套起来，然后呢，给它进行一个加热。
这样呢，这个电池我们就帮它做好了。像它这种静合枪啊，有时候不转，或者说呢充不上电，也不一定都是主板损坏，也有可能主板，也有可能是电池损坏，也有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包括电池损坏啊，或者电池内部的这个保护板啊，都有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的发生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在于我们怎样去检修，给它进行维修，这样呢才能更彻底的帮它进行一个修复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帮它把这个电池啊，给它装到内部。装到内部之前呢，我们帮它把这边贴点这个缓冲棉，避免呢它松动。这个时候给它装进去。像这边呢还是有点松动的话呢，我们再可以搞点这个缓冲棉给它填充一下，避免在内部松动。但是千万不要涂胶啊！你如果涂胶的话，后期再想去维修这个电池就非常难拆了。不管是我们维修也好，还是别人维修也好，我们尽量都不要帮它涂胶，因为它这个是一个金属的，你如果帮它涂上胶以后，它后期拆解这个电池，如果这个电池出现了不耐用啊，也不能充电了，拆是不是就比较麻烦了？再加上呢，它这个外壳啊又是一个金属的，电池拆不掉，硬生拉硬拽，很有可能会导致有电的电池在内部发生短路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维修啊也要讲究方式方法啊，要给别人留点活路啊，你不要有的像之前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见过，就是反正我自己修好了就行，我给它涂上胶啊，后期别人再想维修，能不能拆掉那就不好，那就跟他没有关系了。其实呢，像这种心态啊是不好的。塞上这个东西呢，后期我们想要拆这个电池，只要把这个填充棉给它拿下来，这个电池很轻松的就能取出来，这样是不是就非常牢固了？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来帮它把这个主板固定。固定之前呢，这个按钮啊，我们要给它装上。对好这个口啊。一定要帮它扭紧啊，这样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充电口呢跟这边是完美契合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再帮它把这个电源线给它装回去。内部呢一定要帮它摆好。这样给它按压下去，扣起来啊。好了，这样呢我们就给它按压到位了，是不是？边上也没有太明显的这个痕迹，唯一呢就是这边呢没办法，你不这样拆呢，它拆不掉，它内部非常的牢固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开一下机，大家看这里，它这个要长按了，看，大家看我的手。是不是就是起到这种效果？它能缓解关节疲劳、疼痛。这只是3档，还有一个4档，就是更快啊，是不是？这样呢，这个机器我们就帮它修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完美？如果很多朋友自己不会维修呢，是不是丢掉就比较可惜了？其次呢，购买这个主板呢，我们也要根据它的型号去购买，并不是说随意买的。比如说你型号买的不对，后期它这个插口啊、按钮、指示灯它跟这边不对应，它也是不行的啊。那后期操作就比较麻烦。这个时候我们充一下电，大家看，充电也是一个正常的。这样呢，这个静默枪我们就给它修好了。等它这个变成蓝灯，应该就显示已经充满了，是不是？这样呢，修好以后再用个几年，是不是没有任何问题？而且呢，还是非常给力的啊！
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位大哥的支持更新。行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